在国外已经就是盛行很多年。那这两年，他们去年的时候开始很多国内的资讯图表也出现。那资讯图表其实它有，我觉得有两个重点，一个就是说它要呈现的资讯，然后就是里面要有资讯，然后另外一个就是说它的设计要给人家视觉上的冲击。好，所以符合这两点，就是会让大家去学，然后他又可以从图里面得到一些资讯。那举例来说，像这个图，它是在讲各国的碳足迹，那它就很巧妙，就是做成一个脚丫子的形状。那这一张图啊，它被我贴出来之后，它意外的爆红。结果呢，就像我刚才一开始讲，我会去看人家share之后讲的什么，那我才发现一点，为什么这张图会超红？因为它符合另外一个重点，就是沾光。它里面有台湾之光，台湾之光在哪里呢？就是看这个中指的地方，可能不太清楚，而且台湾有没有？每个国家就是它的碳排放量就是一个圈圈，然后越大表示碳排放量越大。你会想哇，台湾这个小岛居然有占中指这么大，所以大家觉得鱼有龙焉，所以就把它share出去。对，那有没有因此就是比较节能减碳？我也不知道，但至少我做到了，就是让讯息更多人知道。好，那像这个的话，它是一个比较没有资讯含量，可是它有趣，它反省出一个深刻意义的资讯图表。它就是去海边捡垃圾，然后呢，把这些垃圾就是排在上面，像那个生物图鉴一样。那它其实是要反思说，哎，如果我们在这样乱丢垃圾，然后自然生物都死光了，那我们之后去海边看到的生物都是这些垃圾。那大家觉得是有视觉冲击啊，因为把以为是鱼，然后以为是虾，就点进去发现哇，这些都是垃圾掉，然后以为这水母就是塑胶袋，然后他们就会开始去重视就是海洋垃圾的议题。等到这时候我再推一些相关的文章，他们就会比较愿意看。好，那像这个是鲨鱼保育的议题，就是说就是讲到烂的嘛，不要捕鲨鱼啊，不要吃鱼刺啊之类的。然后但是其实这样讲没有用，所以他们要做一个资讯图表。那这里面只有两个重点，一个就是每年被鲨鱼咬死的人类的数量，然后呢下面是人类杀鲨鱼每小时的数量。好，那你以为这张图就只有这样而已，其实不是，就是让它跑一下，它超长的。那因为它很长，所以它视觉效果很强。那大家就会看到底下就吓到，就是哇，鲨鱼每个小时被杀死10000多只，可是呢，那个人类一年只死了这么多，是被鲨鱼咬死。然后他们就会突然就觉得，好，我要开始重视这个议题，这样。对，所以这个资讯图表跟前面两个比较不一样，它的资讯量很少，但是给人家的冲击很大，然后它要表现的那个主题非常明确。那像这个的话是那个无人飞机的议题，就是国外其实已经进步到那个资讯图表它会动，你可以跟它互动。然后像无人飞机的议题，其实它是一个很庞大，然后又很严肃、很难题的议题。另外就是美军他会派一些无人飞机，然后他可能有时候会攻击到平民。好，那这资讯图表就是它是一个网页，然后你进去之后，它就会从左边然后到右边就是开始跑。那这是时间轴，就是越新的就在这边，然后越旧在这边。那一条线掉下来，就很像那个无人飞机投炸弹一样。然后呢，它碰到这个X 轴的时候，它就会爆炸，就是一个圈圈。那这个圈圈的大小就是表示说那一次攻击的伤亡的人数，那越多的话就那个圈圈就越大。然后呢，因为它是互动的，所以其实你可以点这个圈圈，然后它就会显示说那一则新闻的来源原文是什么，所以你就可以知道说这一则攻击事件是有被报道的，而不是就是它的根据是根据那一则报道。然后你想要知道更多，你就可以从里面去点。对，所以其实他用一个很就是巧思，然后让大家去关心就是无人飞机攻击平民的议题。好，那另外一个这个也是大家谈到烂的议题，就是美国该不该就是拥有枪支合法化，这个辩论超久。那大家会有那个叫什么议题疲乏，大家就会觉得说啊，这已经谈到烂，有什么好谈的？所以呢，他们为了让大家有耳目一新的感觉，他们就用了一个新的方式来呈现。那这是这样，就是这是某一年，就2013年，然后你也可以挑2010年。那它就是一整年，然后因为枪击案死掉的案例，那一条线就是一个人。好，那橘色的意思就是说，他比如说他17岁的时候中枪死掉，那他的这一条线就是到17岁，然后之后就变白。那他已经死掉，他怎么知道说这个人他可以活多久呢？
那因为美国有那个就是类似健保资料库的东西，所以可以去预测说这个人如果他自然死亡或者是他生病死亡，他大概可以到几岁。那可能说这个小男孩他原本可以活到65岁，然后他17岁就死掉，所以他浪费的这个年龄他就被统计到这边。所以一年总共有3000多人就死于枪击案，然后呢总共浪费了就是这么多寿命。那他用这个非常清楚然后又很强烈的视觉图表来吸引大家重新去思考这个议题。那像这个是一些比较简单的就是地图，然后地图上面的一些资讯。那因为它很漂亮，所以就是会让大家就是愿意去点。那国内也开始越来越多，像居林区他们就有做一些国内地图上面的资料，比如说房屋的老旧啦，或者是什么离捷运的远近啊之类的，就也有利用地图来呈现。好，那简单做个小结，就是如果要做社群行销的话，第一个最重要的就是说你要先知道你经营这个社群的目的是什么。然后再来就是说，你要知道你预期的受众是谁，那这个受众他背后有哪一些条件，然后他生活方式怎么样。那再来就是说，你只要摸清了这个受众的心理，你就可以开始去规划一些那个行销的策略。那再来就是很重要的强调就是互动，因为其实社群网络它背后还是人所组成的，那每个人都希望跟别人有连结，然后有互动，所以其实这才会促成就是社群网站就会蓬勃的发展。那你如果常跟大家互动，人家也会觉得哦，你是很亲切的，不是打一个客服的电话就很冷淡。好，然后最后强调就是你用 Facebook 的话，就是图像非常重要的图像。好，简单的分享到这边，谢谢大家。